呼很大声就一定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吗？其实最可怕的不是吵到枕边人，而是你在睡觉时大脑正在悄悄缺氧。这种长期缺氧会对身体造成巨大的潜在负担。大家好，我是黄医师。今天我要用3分钟的时间教你如何快速判断你的打呼风险。根据最近3年的实证研究，习惯性打呼的人中约有30%以上伴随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。我们要区分两者，关键在于规律性。单纯的打呼通常节奏均匀，像是背景噪音。但如果是呼吸中止，你的打呼声会突然中断，像被掐住脖子一样，接着出现巨大的喘气声。这代表你的上咽喉部完全塌陷，空气进不去肺部，导致血氧浓度正在急速下降。这种反复缺氧是许多慢性疾病的源头，我们绝不能轻忽它对健康的损害。现在请跟着我用最科学的指标来自测，这是在国际上广泛使用的 STOP 量表。首先是 S Snoring， 你的打呼声是否大到隔着房门甚至隔壁房间都能听到？第二是 T Tired， 即使睡了很久，白天还是觉得极度疲倦，开车时容易想睡觉吗？第三是 O Observed， 另一半有没有观察到你睡觉时会突然停止呼吸或挣扎喘气？最后是 P Pressure， 你是否有高血压，或是目前正在服用降血压的药物？如果你符合其中2项以上，就属于高风险族群，建议尽速进行专业的睡眠检测。现代医学非常进步，除了来医院睡一晚，也可透过简单的居家睡眠检测，在家就能取得基本的生理数据。解决方案包括使用正压呼吸器，或是根据个人齿形客制化的口腔牙套。若是结构问题，也能考虑微创手术来改善咽喉空间，这些都能有效降低中风风险。身为医师，我始终坚持实证医学，为每位患者找到最适合且最精简有效的治疗路径。为了你的睡眠健康，请将这支影片分享给身边的人。欢迎在下方留言，我会亲自解答。记得订阅频道，守护你的健康资产。让我们下次见。